因父及子的圣神之名，我们的天父，愿你的名受显扬，愿你的国来临，愿你的旨意奉行在人间，如同在天上。求你今天赏给我们日用的食粮，求你宽恕我们的罪过，如同我们宽恕别人一样，不要让我们随有祸，但救我们免于凶恶。玛利亚，今朝自由，为我等祈。因父及子的圣神之名，阿门。今天呢，我们看哦，另外一个主题就是美德。基本上，如果我们看九页在圣经里面，怎么可以当一个好的基督徒呢？就是跟天主建立一个密切的关系。然后呢，要过一个有美德的生活，有很深的信德，很坚强的信德，有就是完全依赖天主。另外一个就是有美德，可能在我们的基督徒的生活中，我们做了一大堆的东西，但是有的时候根本没有那么重要。所以今天晚上我们看那个美德，virtue。其实基督徒的美德也是一般人的美德，美德是德行，美德拉丁文是 virtus， 英文是 virtue。 这个词德行下定义人，人主要的本质是刚毅，就是有德行。这个是西西罗讲的，我们怎么可以知道这个人是真的？像奥斯林也说，德行美德是一个好的习惯，跟我们的本性融合。一个好的行动常常做，所以变成一个好的习惯。然后呢，我的本性融合，别人说啊，你那么耐心，觉得没有什么特别，因为本来我是很耐心的人，那因为我的本性已经融合。然后呢，像托马斯·阿基诺呢 ，Saint Thomas Aquinas， 他说，德行美德是好的、有效的习惯。有效的习惯的意思就是，那个像奥斯丁的美德的另一根，像托马斯放在一起呢。OK， 第一个他们说，美德是一个好的行动，然后变成一个习惯，然后跟我的本性融合。然后第三个就是变成有效的习惯。意思就是，我的好的习惯也有影响到别人，影响到自己，所以将它我变成更好的人。奥斯陀神父呢，他的时代呢，跟他的周边的人，很多人变成圣人，因为我影响到你，你影响到他，我们是同在同一个地方彼此影响到，所以美德是这样，就是影响到别人。然后呢，Robert Louis Stevenson， 圣人是那些不断的努力尝试成圣的罪人。这个不断的努力尝试成圣就是美德，就是不停的努力做好的行动，这个是美德。为什么要培养美德？培养美德是必须的，因为当我们在实践美德时，我们也正在建设我们的人格肌肉 character muscle、no? 如果你有美德比较坚强，不会马上放弃，就是很坚持的做好的行动。在罗马人书第12章21节说，你不可为恶所胜，反应以善胜恶。 Do not be conquered by evil, but conquer evil with good。这个是美德。如果我有美德，我不会马上得到别人的影响。我的本性，我的好的习惯已经在我的心里面，在我的身上。所以呢，如果有诱惑，有不好的影响，他不会马上受到这个影响。对于萨姆教父和教母而言，培养美德很重要。为什么呢？他们对于人类的灵修生活和自然生活间的关系有着很深的了解与认识，
对他们而言，增进美德就是为自己在灵修、灵性生活上的战斗与恶魔的搏斗做武装、做准备。OK， 那个时候没有灵修中心，没有很有名的师傅可以给他们灵修辅导，没有。他们自己想办法，然后他们的心理学的概念都很深，因为他们一直看自己，所以呢，他们看到了那个灵修生活跟自然生活的关系，彼此影响。他们说应该有美德，不然的话，我们很容易得到诱惑。如果没有美德，你们知道吗？一般的人的诱惑很复杂，但是呢，魔鬼的诱惑非常简单。最大的罪从简单的诱惑来的。如此你可以用良好的习惯行为去战胜在你自己内的邪恶和容易犯罪的倾向。你可用谦虚美德战胜骄傲的态度，用慷慨付出的美德战胜自私的心态，用克己的美德战胜贪婪与贪吃。OK， 所以呢，这个时候你一个一个看你得到的诱惑，然后你一个一个看什么针对，用哪一个美德针对那个不好的倾向 ，no evil tendencies， 比方说，我最不好的习惯是乱讲话，所以我用这个好的习惯讲好听的话。还是控制我的嘴巴，所以意思就是呢，我建立很多美德，后来我发现我的罪越来越少，用善事战胜邪恶，因为如果我做更多的善事，我的罪恶越来越少，如果我的生活更多的美德，我的诱惑越来越少。有的时候我们的基督徒的习惯就是避免犯罪， OK， 避免、哦、很好，但是呢，你没有做善事，你没有美德的行动，所以没有用啊。好像你打篮球，你防守很好，但是呢，你没有得分，你怎么赢啊？两队是都是零，没有人得分，所以怎么得分呢？就是美德，要做善事。所以我们说呢，在我们的当基督徒，美德是应该的，做更多的善事，这样的我的诱惑越来越少。所以我们看这个，培养在你内的美德，那美德就会成真；培养在家庭内的美德，家庭内就会洋溢着美德；培养在村庄市周围内的美德，美德就会增长。在国内培养美德，美德就会取之不尽；在宇宙内培养美德，美德就会到处有。OK， 所以呢，这样的话提醒我们哦，在我们的生活中，就是一直推动提醒大家要过有美德的生活。在教育方面需要美德，有的时候我们忘记了在教育方面哦，要建立那个美德的教育哦。Education to virtue， 所以我们教育的时候就是很多是很聪明，但是很聪明的魔鬼，不是很聪明的天使，因为没有美德。格罗森书在三章十二到十五节，为此你们该如天主所拣选的、所爱的圣者。穿上怜悯的心肠，仁慈、谦卑、良善和寒忍。如某人对某人有什么怨恨的事，要彼此担待，互相宽恕，就如主怎样宽恕了你们，你们也要怎样宽恕人。在这一切之上，尤其该有爱德，因为爱德是全德的联系。还要让基督的平安在你们心中做主，你们因爱所以蒙召，与主成为一体，所以你们该有感恩之心。OK， 所以这边呢，圣保禄告诉我们哦，就是真的呢，在因为我们是基督徒，在我们的生活中要建立一个
每一个的圣徒，然后所以即使他不是写全部的，比如说怜悯的心，也是一个每一个仁慈、谦卑、良善、寒仁、彼此担待、互相宽恕。然后也是一个美德，就是在所有的东西有爱的，也是美德。然后呢，平安，最后呢是有感恩的心，也是一个美德。我们学习不同的美德，因为在我们的基督徒的生活，这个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没有美德，基督徒的生活没有什么意义。OK， 现在呢，我们看不同的美德，各种美德，各种德行。第一个最重要的美德是信的，但是呢，我们也可以说信的不是永恒的，因为我们到了天国不需要信的。圣保罗告诉我们，有三个很大的美德，第一个是信德，第二个是望德，第三个是爱德。最永远的是什么呢？爱的。我们到了天国，信的不需要，望的不需要，只有爱的。信的是赞同，赞同什么呢？天主的启示 ，divine revelation 哦，我赞同这个天主，天主的启示。然后呢，圣经的道理也是教会的道理和定论，我赞同，我接受这些东西。OK， 所以基本上信的是这样，但是基本我们说信的是相信天主。依赖天主，信德有两个部分，第一个就是知道天主启示的真理。所以这个是有一个问题，我相信什么？所以呢，这边，所以第一个想什么，我相信什么 ？What？ 信任和服从天主，个人的体验。第二个就是我相信谁，知道天主启示的真理。所以相信什么 ？What do I believe？ 就是信德的内容，在圣经也在教会的道理。所以刚才我们看哦，我相信谁呢？当然我相信天主。我相信什么？天主讲的东西，天主给我的东西，我相信。所以这个是信德。但是我们也可以说呢，信德是一个恩赐，一个天主给我们的能力跟礼物。所以你看到有一些人学了那么多道理，但是还是不相信。如果我跟天主，我有跟天主有关系，我依赖他，我相信他，他这样的东西。相反呢，有一些人这个很强，但是这个他们不太懂，有信德。我们可能我们认识很多人。完全非常依赖天主，相信天主，但是他们这个东西不够，没有读那么多东西，但是他们的信德很强，因为他们跟天主的关系很接近。所以呢，知道天主启示的真理呢 ，knowledge of divinely revealed truths 呢，所以我们在问哦。What do I believe? 我相信什么？就是信德的内容。信德的内容是什么呢？就是在圣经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因为天主在圣经里面让我们认识他。然后呢，在教会的道理，为什么我相信呢？是因为天主的权利，我依赖天主的权利。天主不会说谎，天主给我的东西是真的。他的真理性哦 ，truthfulness， 天主不会骗我。然后呢，天主有不作性，天主不会给我不对的东西，所以我完全相信，我完全依赖。所以呢，这样的话，我有信的，信的还是一个圣神给我的恩赐，这个不是科学哦，科学你可以量，你可以研究。你可以什么实验吗？但是信德没有这样，所以我们是信德是一个体验跟关系。在我们的信德，意思就是天主不停地感动我们。但是呢，如果我的心很硬，
我说没有这个是不没有这样的事，没有这样的事，没有不可能，不可能，不，没有办法。我们说天主的灵感怎么感动我们，就是每一秒钟有这样的事，但是呢，我们的心很硬，所以没有信的。有一些人已经有很强的感觉了，但是他们一直否认，一直否认，所以没有信的。科学不能解释所有的东西，有很多东西有存在，但是我们没有办法解释，对不对？我有感觉，我有体验，但是我不懂怎么讲，但是我知道有啊。为什么我听那个圣经的这句话，我马上眼泪，我被感动，为什么呢？除非天主要做一个奇迹，要给你很清楚的符号信号。Okay. 下一个呢，信任和服从天主个人的体验 ，fides qui creditor， 相信谁呀？就是 whom do I believe？ 当然，我们说天主呢。所以啊，这样的话，信的是人，虔信的信任天主。我知道天主在那边，但是呢，我不懂，但是我完全相信他在我的旁边。我们人的毛病是这样的，我们需要很清楚的符号，很清楚的，就是我可以完全摸到，我看，不是每一次，有的时候可能有这样，但是不一定是常常是这样。然后呢，服从天主的圣意 ，obedience to His will， 按照天主经的意思，那在天主面前，这个是人最基本的态度。所以最基本的态度就是虔信的心，第二个就是服从。所以信德是一个个人的体验哦。Faith is a personal experience. 天主启示了自己。God makes a personal self-disclosure. God reveals himself. 这样的我们应该做什么？所以呢？信的是一个个人的体验，天主启示了自己。我们人很聪明哦，为什么我们不能接受一些特别的体验？我们有时候很夸张的体验哦，就是多多少少我们有一些感觉，有一些体验。比方说，这个是 Bertrand Russell， 是一个英国的哲学家，一直否认他的体验。所以他变成没有信德的人，但是我们研究他的生活，他有体验，但是一直否认。刚才我们看哦，信德是一个个人的体验，然后天主来我们的生活，让我们认识他，慢慢认识他。所以呢，这样的话，我们的责任是什么？我们应该有回应，因为我已经认识天主啊，应该有回应。我什么回应呢？就是公开表明我们的信仰。他们说，为什么你变了？为什么你开始有好像你有美德，好像你变成不一样的人？为什么你变成做很多爱心的活动？就是表达我的信仰。然后呢，不要拒绝我的信仰，因为我已经公开表达了。然后呢，肯定我的信仰，赞同教会的信道权，包括全部教会的道理，这个是比较不容易的。OK， 因为可能有的时候比较不容易了解，但是应该是这个是比较清楚的，公开表达我的信仰。我是一个基督徒，我相信天主，所以我很公开的表达我的信仰。我不害羞，我不怕，我不担心。让别人知道我是基督徒，因为我有信的。第四个比较不容易呢，为什么呢？赞同教会的信道权，包括全部的教会的道理，比方说教宗的通谕、信条、大公会议的文件，因为这个是信的东西，所以可能有一些人对这个东西有问题。OK， 但是呢，如果我们相信天主，因为我们是天主建立的教会，现在教会就是代表天主，所以我们的信仰也从教会来的。所以如果看到了这个呢，就是我们要接受。所有信德的两个行动，就是灵魂的敬重服从 ，religious assent of the soul。
但是呢 有的时候呢可以做一个金钟沉默。什么意思呢？因为如果我们有相信有信德，我们从教会得到的东西，我们应该做灵魂的金钟服从，就是我整个人服从教会给我信的，比方说信的信仰的一条，所以我整个人要服从得到的东西，听到的东西，看的东西，关于我们的教会方面。但是呢，有一些人可能我不能接受，如果不能接受呢，我们用什么方式呢？ Silentium obsequiosum， 意思就是金钟沉默，我先不要讲，我先默想反省。你告诉我的东西，你给我的东西，我没有说我不相信，我没有说我拒绝，但是我也不能马上说我完全相信，先让我在我的心反省一下。所以一直指立志的敬重服从 Religious submission of the will and the mind， 这个是不容易的。在我们的教会得到的东西，完全这边跟这边跟整个身体完全接受天主教会给我的东西，我完全相信。有的是不真的，对着信的是什么呢？就是骄傲，我不相信，我不接受，是骄傲的。不信任 distrust， 不信 unbelief、no? 然后异端 heresy、no? 异端就是你发明还是你讲不对的道理，被叫 apostasy、no? 就是离开教会，你是基督徒，然后你离开教会信另外一个教会，然后呢不重视的、对我们的教会的信仰不重视。 OK， 所以对着信的、okay? 所以信的就是这个。我们看那个望的，望的人对美善的天主有深刻的渴望和期待，所以望的是生命的条件。如果没有望的人不能生存，当然、哦、人生命的目的是先是渴望努力希望渴望比较完美的事情，完美的生活。所以呢，王德是当一个人基本的，就是生活的内容。如果你没有王德，你的生活不会发展的，对不对？就是没有动机。所以王德的对象得到完全的救恩，永恒的生命，永恒的喜乐，天人合一，与主心服共荣，就是跟天主在一起。Okay. 所以呢王德的对象是这样希望哦。所以为什么在我们的生活中我们很努力当一个好的基督徒，因为我们有王德。王德的对象在圣学方面呢，创造完成的基督徒的统治完成的，一切都完美了，救恩完整的、哦、是这边呢，因为我们说呢，天主创造了天地万物，一直到现在还没有结束，天主一直还是更新，所以我们有王德，将来我们的世界更美丽更好、就是我们的王德。将来我们希望整个世界整个人类整个宇宙会接受天主，天主变成普世君王，一切都完美了， perfection of all things、no?然后呢，救恩的完成意思就是得到救恩不是我们人而已，天主所有的创造了天地万物会得到救恩，因为天主创造了天地万物、啊、他拯救所有的事，改变所有的事，更新所有的事，所以救恩是为了所有的，天主给的圣灵都是会得到救恩。王德的果实和挑战，忍受宁静和痛苦，如果我们有望德就是可以忍耐，对将来的事情很开放，应战我们怎么转换世界，然后显现自己解放人 commit oneself to liberate man， 所以望德有这样的方向跟这样的目标。如果我有望德，我很努力改变世界，因为目前我们被绑着很多不好的东西，
我们变成罪恶的奴隶。所以呢，如果有望的，我的希望将来我比较有自由了。比方说像安多尼那个埃及那个沙漠教父，21年以后他说解放了，我已经没有毛病，我没有诱惑了，我很有自由了，我很开心，我很平安，我很快乐。但是21年的灵修功夫呢，就是每天每天很努力。Okay? 最后呢，哪一个罪对着望的绝望，绝望 despair， 望望指罪人不肯同该前非，且妄想天主无条件施援众，就是滥用天主的仁慈，就是说啊，没关系，我一直犯罪没关系，然后放弃胆怯 resignation faint hearted。 所以我们可以说呢，自杀是对着亡的。为什么呢？因为你自杀的时候，意思就是觉得生活没有希望，你什么都放弃了。你可以接受的很累，然后现在有一点痛苦，现在有一点难过，但是不能说就是绝望的了 ，despair 了，不要这样了。有一些人不停的犯罪，但是他们没有放弃，所以意思就是天主还在他们的心内。而有一些人真的乱七八糟，你看他们的生活一直乱七八糟，但是他们没有放弃，一点点的努力，所以意思就是有望的，那个一点点的努力可以救他们。但是呢，你开始完全就是 despair 绝望，什么都不要了，什么都不行，什么都自杀，非常大的罪，因为对着信德、望德跟爱，意思就是你自己说天主没有用，天主没有意思，天主根本没有帮助我，天主没有力量，所以我放弃了。但是现在我们可以了解了，可能有一些人有忧郁症，所以做了这件事。但是有一些人真的故意的呢，可能没有忧郁症，但是他们完全知道他们做的事。有很多人真的有很特别的，就是给他们一点鼓励，给他们一点希望。我们先做一个祈祷。因父及子的圣神之名，愿光荣归于父及子的圣神。主和今日的儿子到永远。万福玛利亚，你充满圣宠，主与你同在，你在妇女中受赞颂，你的亲子耶稣同受赞颂。天主圣母玛利亚，求你现在我们临终时，为我们罪人祈求天主，阿门。玛利亚今朝之友，为我等祈，因父及子的圣神之名，阿门。谢谢。